阳光太刺眼，难道会是照护的主因吗？一辆轿车撞上了白色货车，驾驶工称都怪阳光太刺眼，才会不小心撞到。货车横躺马路上，货斗上的锅碗瓢盆还有大篮子全掉在地上，四个人通通被送医。救护车火速抵达事故现场，黑色轿车侧边被撞凹，钣金严重凹陷，地上满是散落物品。医护人员赶紧推下担架，紧急将伤者送医。受伤民众躺卧担架上不敢乱动，头部已经被固定。黑色轿车驾驶说，当时阳光太刺眼，看不到号志灯才会出事。这是早上六点多哈。刚好我们太阳东边升起来嘛，啊，东边它是西向东，所以它是从后壁方向过来的车辆哦，它应该是面对着早上的太阳，这他的说法我们还要再厘清啊。事实上，根据气象监测，出事当天全台都是高温形态，嘉义33.7度，板桥高温也来到32.9度，台中气温32.8度，算一算，全台10个观测站气温飙破今年纪录，只是阳光露脸却发生意外，还好货车上四个人只受到轻微擦伤，没有大碍，虚惊一场。记者台南综合报道。